虽是鬼怪故事，却应人生百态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遇见汉语之遇见鬼怪故事聊斋志异。今天要给大家讲的故事名为阿宝。岳西人孙子楚是当地的一个有名的人物，其中一个原因是由于他手上长有六根手指头。孙子楚性情憨厚，不善说话，有人骗他时，他往往都会信以为真。如果座中有歌妓，他必定是远远一看见就会躲开。有人知道他这个脾气，有妓女在时，就有意骗他来，然后故意让妓女逼近到他身边逗弄他。一到这时候，孙子楚就会窘迫的脸红到脖子根，汗珠滴滴答答的往下滴，在座的人看到他的样子就会哈哈大笑，以此开心。于是大家就乐于描述他的那副呆相，传说他的笑话，还给他起个绰号叫孙呆子。本地有个大商人，特别有钱，甚至能够与王侯之家比富，而与他家联姻的也都是富贵人家的子弟。大商人有个女儿叫阿宝，长得绝顶漂亮。近来大商人要给女儿择选个好女婿，大家子弟听说后都争着向大商人家去送聘礼，但这些人却都不符合大商人的心意。恰巧当时孙子楚的老婆死了，有人就趁机戏弄他，劝他也去大商人家求亲。孙子楚一点儿也不掂量掂量自己的身份，就真的听了别人的教唆，托媒婆去了大商人的家。大商人素来知道他的名气，但嫌他贫穷就拒绝了。媒婆要离开的时候，正巧碰上阿宝。阿宝问媒婆有什么事儿，媒婆便把孙子楚求亲的事说了。阿宝就开玩笑地说，他要是能把他那第六根手指去掉，我就嫁他。媒婆回来后把阿宝的话告诉给了孙子楚。孙子楚竟然说，这件事不难。媒婆走后，孙子楚便拿起斧砍断了自己的第六根手指，一斧下去，他的手就疼得钻心彻骨，鲜血直往外淌，差点死去。几天之后，孙子楚才能起床。他又去见媒婆，把断去手指的手给他看。媒婆大惊，连忙跑到阿宝家告诉他这件事。阿宝听后也是大为吃惊，就又开玩笑说，请孙子楚再把他那呆气也去掉。孙子楚听了媒婆的传达之后，大声地同媒婆辩解，说自己不呆也不傻，然而却没有机会向阿宝当面表白清楚。可他转念又想，阿宝也许并不像人们说的那样美如天仙，又有什么资格要把他自己抬高到这种程度。于是他从前求亲的念头也就一下子冷了下来。正好清明节到了，
按照当地民俗，这一天妇女们都要外出去游玩，许多轻薄子弟也会成群结队地跟在他们后面，随意对女子们品头论足。孙子楚的几个同学叶强拉着孙子楚去游玩，有人还戏弄孙子楚说，莫非你就不想看看你那意中人吗？孙子楚也知道他们这是开玩笑，然而由于之前受到了阿宝的嘲弄，也想见一见他到底是什么样子，于是他就很痛快地答应下来，也跟随着朋友们东张西望地到处寻找着。这时他们远远看见有个女子正在大树下休息，还有一帮无赖子弟围着她看，人多的就像是一堵墙。众人议论说，这一定就是阿宝。他们赶过去一看，发现坐在树下的果然是阿宝。大家仔细打量审视，见他长得文静美丽，天下无双。不一会儿人更多了，阿宝就站起身来快步离开了。大家的情绪都非常激动，纷纷对阿宝品头论足，如同疯了一样，可只有孙子楚却一声不响。等众人都走散了，朋友们再回过头一看，发现孙子楚仍然呆立在原来的地方，喊他也不应。朋友们拽了他一把说，你的魂儿是跟随阿宝去了吗？可他还是不吱声。大家因为他平时不爱说话，所以都没有感到特别奇怪，有的推他，有的挽他，就一起回家去了。孙子楚到家后就一头栽倒在床上，整天都没有起来。他昏睡如醉，任凭家人如何召唤他，他也不醒。家里人怀疑他是丢了魂儿，便到旷野去给他叫魂，但却依然没有效果。不得已，家人们就用劲去拍他，问他，他才含含糊糊地说，我在阿宝家。可等家人们再想仔细询问，他就又不说话了。家里人都面面相觑，迷惑不解。起初孙子楚见阿宝走了，依依不舍，觉得自己的身子也跟着他走了，还渐渐地依傍在了他的衣带上，也没人呵斥他。于是他就一直跟着阿宝回到了大商人的家。阿宝无论是坐着还是躺着，孙子楚都依附在他身边，到了夜里便同他一起睡觉，两个人亲亲热热，很是融洽。不过他感到肚子饿得慌，想回家一趟，却迷失了道路。阿宝经常梦到与一个人欢好，问他的名字，他说，我是孙子楚。阿宝心里很是诧异，但又不能告诉给别人。孙子楚卧床三天，气息微弱的眼看就要断气了，家里人非常恐惧，就托人婉言告诉大商人，打算到他家去给孙子楚叫活儿。大商人听后笑着说，我们两家人过去从无往来，孙子楚怎么能把魂儿丢在我家呢？可孙子楚的家人一再哀求，大商人这才勉强答应了。
于是巫婆就拿着孙子楚的旧衣服和草席子来到了大商人的家。阿宝打听到巫婆是来招魂，惊讶极了，就没让她到别的地方去，直接带到了自己的卧室，任凭她施展招魂术。巫婆施术后回到了孙子楚的家，他刚走到门口，就听见孙子楚在床上已经开始呻吟了。孙子楚醒来后，竟然把阿宝屋里的梳妆用具，什么颜色、什么形状，都能一一说出，没有一件说差的。阿宝听说后，更是惊讶，私下里却也感受到了孙子楚的一往情深。孙子楚能够下床后，便又思念起阿宝来。他坐着也想，站着也想，甚至忘记了自己的存在。他经常打听阿宝的消息，希望能有幸再见到阿宝一次。孙子楚听说玉佛节那天阿宝将会到水月寺去烧香，就早早就起来等候在道路旁。他眼巴巴地等着，盯得两眼眩昏，直到晌午时分这才看见阿宝到达。阿宝从马车中看见了孙子楚，就用手掀开帘子，目不转睛地瞧着他。孙子楚更加激动，便尾随着车子走。匆忙中，阿宝派了一个丫鬟去询问孙子楚的姓名，孙子楚便急忙报上姓名。当时他兴奋的魂儿都要飞走了，车子走得没影了，孙子楚才回家。他到家后旧病又犯了，每日里只是昏迷迷地躺着，不吃也不喝。他在梦中常常呼叫着阿宝的名字，还恨自己的灵魂不能像上次那样跟着阿宝走。孙家养了只鹦鹉，突然见死了，邻居家的小孩就在孙子楚的床上摆弄这只鹦鹉。孙子楚看到后心想，倘若自己能变成一只鹦鹉，震动双翼就可以飞到阿宝的屋里。就在他全神贯注想着的时候，发觉身子已经翩翩然变成了一只鹦鹉，于是他便疾飞而去，一直飞到了阿宝的住所。阿宝见到一只鹦鹉飞了进来，就高兴地把它抓住，然后还拴住了它的脚腕，喂它些芝麻吃。突然鹦鹉大呼道：“姐姐，你不要拴我呀，我是孙子楚。”阿宝大惊，解开绳子，发现鹦鹉并没有飞走。阿宝祷告说：“你的深情已经铭刻在我的心中，可是如今你我已经是人禽异类，美好的婚姻又如何能完好如初呢？”鹦鹉说：“能够在你身边，我的心愿就已经满足了。”别人喂鹦鹉，鹦鹉不肯吃，只有阿宝亲自去喂，他才吃。阿宝坐着，鹦鹉就会落在他膝上；阿宝躺着，鹦鹉就依偎在他的床边。就这样过了三天，阿宝非常怜爱鹦鹉，私下里还派人去看望孙子楚。他这才了解到
孙子楚已经硬挺挺地躺在床上，昏死三天了，只是心头还没有彻底冰冷。阿宝又对鹦鹉祷告说：“你如果能够变回人，我一定誓死跟从你。”鹦鹉说：“你不会骗我吧？”阿宝发誓说：“不会欺骗。”这时，鹦鹉就侧着眼睛，好像是在想什么。不一会儿，阿宝正准备裹他的小脚，就把鞋脱在床下，没想到那鹦鹉骤然飞下来，叼起鞋就飞走了。阿宝急忙呼叫鹦鹉，可它却已经飞远了。阿宝叫个老妇人去孙子楚家探望，而这时孙子楚已经苏醒。孙家的人刚才见鹦鹉叼着一只绣鞋飞了进来，可它刚到屋里就坠地死掉了，大家感到非常惊诧。这时孙子楚忽然苏醒，刚一醒来，他就立刻向家人索要那只绣鞋，这让大家莫名其妙。这时老妇人也来了，她进屋探望孙子楚，询问鞋子在哪里。孙子楚说：“鞋子是阿宝的信使之物，请您转告阿宝，小生我不会忘记他的金口诺言的。”老妇人回去复命。阿宝更是惊叹，于是他就故意让丫鬟们把事情泄露给母亲。母亲查明实情后说道：“这个孙子楚名气才学倒也不坏，就是跟司马相如一样贫穷。咱们家挑了好几年的女婿，才挑了这样一个，恐怕将来会被有钱有势的人耻笑。”阿宝又以绣鞋的事儿为借口，发誓除了孙子楚，别人他都不嫁。商人夫妇见拗不过女儿，就只好依着他。有人听说了这件事儿，就飞快地把消息传给了孙子楚。孙子楚很高兴，病竟然马上就好了。大商人打算让孙子楚入赘，阿宝说：“女婿怎么可以长期地待在岳父家？况且孙子楚家里贫穷，在岳父家住久了会被别人瞧不起的。我既然答应嫁给他，就是与他住草棚里也甘心，吃野菜也情愿。”于是孙子楚便亲自到商人家迎娶阿宝，两人相逢犹如隔世夫妻重新团圆一样欢心。商人夫妇怕女儿受苦，便送给了孙子楚许多嫁妆。他得到嫁妆后，生活也变得充裕了许多。孙子楚沉溺于读书，不懂得管理家业。阿宝却善于居家理财，从不拿杂事打扰他。就这样过了三年，孙子楚家更富裕了。可忽然间孙子楚得了消渴症，就这样死掉了。阿宝悲痛极了，泪水没有停止过，最后发展到不吃东西，夜夜失眠。无论家人如何劝解阿宝，他也不听。一天夜里，他竟然趁着夜深人静上吊了。丫鬟们发觉后急忙抢救，阿宝这才被救醒了过来。可他醒后
仍是不吃不喝。孙子楚死后的第三天，亲戚朋友们过来准备殓葬他，可大家却听到棺材中有呻吟的声音。他们打开棺材一看，发现孙子楚竟然已经复活了。他对亲戚朋友们说：我死后见到了阎王，阎王说因为我一生朴实诚恳，叫我做不草。鬼族们正准备安置我时，忽然有人报告阎王说我的妻子就要到了。阎王查看了一下生死簿，说道：阿宝这个人还不到死的日子。可这时有鬼族又说，阿宝在人间不吃不喝已经三天了。阎王就对我说，你妻子的大节大义实在是令人感动，我就赐你再生成人吧。于是阎王就派人给我牵着马送我回来了。此后孙子楚的身体果然渐渐好了起来。正赶上这年是三年一乡试的年头，考试之前，孙子楚的同学们又要拿他开玩笑。他们一起找出了七道偏僻的题目，还把孙子楚带到偏僻的地方。他们对孙子楚说，这是我们费了好大的劲儿才搞到的试题，现在悄悄地恭送给你。孙子楚竟然又相信了他们的诡计，他日夜揣摩，将这七道题写成了七篇文章。同学们都私下偷偷笑他，没想到当时的主考官考虑出熟悉的考题，考生们往往会有因循抄袭的弊端，这次要彻底改变一下以往出题的路数。等题纸一发下来，孙子楚发现自己准备的七篇文章都完全符合试题的要求。于是孙子楚就顺理成章地考了个第一。第二年他又成功考取了进士，官授翰林之职。而关于孙子楚的奇异之事也传到了皇帝的耳朵里。皇帝召他询问，孙子楚就如实上奏。皇帝听了很高兴，又嘉奖了他。后来皇帝还召见了阿宝，也赏赐给他不少东西。故事的最后，作者还有这样一段评语，他说，性情专注的人，那么他的志向就会凝聚。因此读书专注的人，他们所写的文章必然工整。对记忆专注的人，他们的技术必定精良。社会上那些潦倒而一事无成的人，都是自认为自己不痴也不傻。例如那些为了女人而荡尽家产的，为了赌博而造成妻离子散的，难道这些是痴傻之人干的事儿吗？由此看来，过分聪明狡黠的人才是真正的痴傻，而那个孙子楚又有哪一点是痴傻的呢？好，今天的鬼怪故事阿宝就讲到这里。如果您喜欢，就请点赞并订阅吧。我们下期再会。